联想，搁再来人员的变幻想。 我们四川谁？咱的变脸笑吼，应该是我对迄边话对咱内底吼参加落吼，安尼大家拢看开着。先参加吼，参加了后来就是咧进行变脸。我脱脱一副面孔。 那就是舞台上的场景，玩具中的变。你已经变过哦。 目睭变，来变面哦，有当时啊向外，哎好啊，有当时向外吼，人看下会清楚吼，外口的观众比内底较少啦。 这是专业的变脸秀团体，伫这个所在表演。哇！ 随便人的吼，变面真紧啦吼，变面真紧。这只老狗，我来报你大声的变脸，这拢是电视表演过的吼。好潇洒，好浪漫。
来变脸，到底是大神的买变脸。来，大家一起来！我来，谢谢。你看咱手安生意吼，你看像用地银画地银的地银吼。哎呦，熟悉哦，你毕业了你看。哎嘿，看着看着好可爱哦。哎，厉害哦！许佩君，这个女生叫许佩君哦，她伫三乡的电视表演过哦。这来伫三市国小去做老师哦，你教起来一寡民俗传统。伊拄仔面包的我唔知伊就是许佩君啦。这人我拢真好哦，很好。有当时哦，阮的表演嘛，捌请伊出
可以来面顶做出来吼。